真爱上了阿强，在一个有星星的夜晚。盘点被爸爸打呼噜折磨的萌娃。大伙儿给他吓唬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是什么声音？真的好害怕。妈妈，你别打了，我一直说睡不着。爸爸给我打了。我天，太吵了，我睡不着。那你去给妈妈睡吧，对吧？哎呦我的妈！哦，真的太糟糕了！我小电流直击我的脑，整个世界都着跑。第二次遇见你，居然又对着我笑，假装不在意，我没看见你，只是我跑，为了自己傻笑，何言何意？不是。你怎么别打呼噜啊？